色指着高粉，八角地牙油浸，夫妻之友奉重业之金哦，四分寿比非道光明，名含滋养经之土里。另为望客在此英文河尊重也保庇之名，国事之为灵魂哦。以今日最世完成祭祖哦。高丽有魂，福子初亡，即日即切二做一秋年49光神灯哦。所谓天公上属下照高友，追调亡灵神解脱，是以三洞佛经言50言，5000言之哦。后子的子公念分49光神灯上灵大，诸天下为九对哦。幽阴暗，角度光明，幽灵所为幽经哦。先色变超大益，昂变法将，启运诚心，清阳爽和，光明三界天作好。至今三宝哦，亡灵在此，后传来此灵前，该讲请奉一贯天公普照天尊，二愿灵光好应天尊，三愿华光流照天尊，四愿之光普耀天尊，五愿水光普济天尊，六愿神光普庇天尊，七愿宝光通照天尊，八愿微光延感天尊，九愿莲光灵耀天尊，十愿妙光保圣天尊，11愿水光因慈印天尊，12愿宝光耀彩天尊，13愿辉光朗耀天尊，14愿灵光惊动天尊，15愿和光隐妙天尊，16愿银光正德天尊，17愿玄光自在天尊，18愿莲光布相天尊，19愿变化八极天尊，20愿灯光无尽天尊，21愿红光一耀天尊。唯愿诸天真哦，领诸真人童子持幡，直贼骗子下放四海哦，五九江。唯独西安、罗公、海藏、水浒诸位哦，更为王国呢，在此庄严普渡呢，永恩号传宗，诸位各姓诸位亲魂领位哦，以及前世冤亲债主孤儿幼魂哦，这样是这报罪救苦光明照耀，接引神离。处理忧途得超先罪哦，大慈大悲行星救苦天尊无上咒。在此梦里，因阮罗顺中好管前来开光哦，请赴22元22愿应光延慧天尊，23愿灵光有相天尊，24愿流光应妙天尊，25愿灵光好运天尊，26愿莲光本耀天尊，27愿重光三天天尊。28愿玄光度世天尊，29愿金光积树天尊
30宴灵光妙齐天尊，30宴德光舍真天尊，32宴金光宝圣天尊，33宴元光引德天尊，34宴金光秘景天尊，35宴灯光普照天尊，唯岸诸天尊领诸真人同欢童子持欢持节，天王中罪欢都第五五位开山。九垒重阴，成王设令一切诸位为王过礼，在此庄严普渡永恩号传中。诸名各姓，诸位亲魂灵位，以直立前世冤亲债主，故而有魂这样世贼多罪救苦，光明照耀遮掩神理处理幽冥幽途，早登仙罪大慈大悲，行心救苦，无上周恩